来看花莲关吉安乡，今仔透早有8栋历史的吉野车头前一间旧厝着火，因为是房仔厝，所以火是烧甲真猛。加在91岁厝主赶紧逃出来，也毋过伊真毋甘讲8栋的旧厝就安尼乌有去了。一个接到有木造的家厝着火的消息，消防队赶紧去现场救水线拍火，毋过因为旧厝的建材拢是烟雾气，火是炭了真紧。 厝边头拢咧烦恼讲，住伫内底的人敢是已经走出来啊？12点外嘛，差要困啊，会听救护车声，早起来，下再来看。阿嬷，你讲六几岁哦？你烦恼伊，毋知走出来无？这个火灾发生伫初七饭店过12点04分，吉安乡稻香路瓦近铁基路附近遐几排的家厝啊，毋知啥物原因熊熊着火。消防局接到报案了后，出动10多台消防车，甲40多个消防人员甲技校去拍火。 然后我们到达现场，发现这个1楼全面燃烧。然后我们一开始确定屋主已经逃出，然后后来询问他是说他有去叫1号的但是不确定有没有出来这样。家在住伫1号甲3号的住户，每手拢有安全走出来。其中有一个91岁阿嬷，伊是惊一条。伊讲以前20外岁的时阵就过来遮，伫遮已经住70几年，想袂到这间厝就安尼烧起。我10点去困。 像啥货呀，遐吵啊，那乒乒乓乓安尼，一时啊都无电，我就去帮迄手电啊，帮早对后壁出。公所表示，即个发生火灾的2栋旧厝是住户永年甲铁路局租的，差不多200多平。加在即个火势无甲计亚站遐的厝拢烧了了。文化局表示，这个旧厝是日本时代起的。 毋过，伫110年文主破灾的时阵，因为无文化资产的身份甲文主的占略，所以并无列做是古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